见你说朝阳起又落。Hello， 各位，这里是音乐猛开头，我是小凡。从我小时候就记得这句“来来来，喝完这杯还有一杯”的歌曲，在我的印象里，这首《突然的自我》就是属于这个自带吹风机的男人伍佰。来来来，喝完这一杯还有一杯，再喝完这一杯还有三杯。直到前两天我才知道，他竟然不是这首歌的原唱，而原唱正是纵横乐坛20余年声音低沉沙哑的黄石原唱。那就不要留，时光已过不再有，你远眺的天空画更多的彩虹，我会静静的将你豪情放在心头，在寒冬时候就回忆你温柔。现在还是深深的深深的爱着你，是爱情的友情的都可以。而这首《我会好好的》是伍佰15年前看到王心凌失恋后有感而发，被他量身打造的歌曲。没想到歌曲竟然一炮而红，成为了王心凌的代表作。后来伍佰也在演唱会上重新演绎了这首歌，更是有网友说王心凌唱出来是那种嘴上说着放下了，心里却还念念不忘的酸楚。我的歌曲里面呢，说了很多种爱情，不管是哪一种，只要回忆是美丽的，我们都会好好的。而伍佰是那种好聚好散，分了还能做朋友的洒脱。直到现在还是深深的深深的爱着你，是爱情的友情的都可以，那是我心中的幸福，我知道它苦苦的。心的风景亲像大海的风影，有时变有时变，亲爱朋友你的心事。这首《世界第一等》是刘德华演唱的一首闽南语歌，更是电影《黑金》的主题曲。虽然刘德华演唱的版本受到了很多人认可，但是刘德华的祖籍在广东台山，出生地是香港，可以说这首歌是刘德华硬学的闽南语然后演唱的，所以歌曲被伍佰正宗的闽南语唱腔一唱，让很多不了解的人都误以为伍佰才是原唱。节目的最后一起来听一下这首歌吧，记得在评论区留言你更喜欢谁的版本呢？喜欢的小伙伴记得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